场是放在这个地方的，这里是插空调的。但起火是这里全烧黑了吧？对，这里全部整个墙面都是黑的，然后现在这上面都还有那个黑色的。现在是重新粉刷过了，涂过对，了。已经是粉刷过、涂刷过了。然后这个的话是这上面的珠帘，然后也变形了，你看这里。冉女士说，事情发生在4月2号清晨4、5点钟，当时她跟儿子在卧室睡觉，客厅的空调是开着的。我是吃了那个药睡着的，然后我们家孩子发现的火，他说：“妈妈，快点，客厅着火了！”我是迷迷糊糊出来灭的火，这个就是我们家空调。当时烧是从下面的这个电梯这里烧起来的吗？不知道，就是看到的时候就已经就是整个这一片都在燃烧。现在还烧毁别东西呢。然后那个桌子还有。冉女士住在嘉兴市秀洲区，因为灭火及时，她就没有报119。冉女士说，起火的华凌空调是2023年在网上买的，已经找不到购买记录和发票。4月2号上午，厂家工作人员上门，带来的单据显示设备还在保修期内。他们自己先是承认就是设备起火的，然后这里有就是拆空调对吧？拆了空调，他们就是拆开之后看了。那这个是修墙的师傅，这个是他们售后就是拆空调的人，他说的是设备着火，师傅上门报价是1600，他们说超出了他们的预算，让我跟他们经理对接。冉女士说，修墙的师傅是厂家售后找来的。记者注意到，在冉女士提供的一段视频中，上门的工作人员提到起火不是空调引起的。我们厂家的话就是说，像我们过来大面积，现在出发呢就是说，你这个不是空调引起的，知道吧？就是说，懂没有？空调旁边有没有放什么其他的会着火的东西了？没有，那这里这个照片里面这里放着一张这个插座的这个头，就是对，就是这一根。冉女士出示了沟通记录，空调厂家一位姓李的售后负责人提出过一个理赔方案，但双方没有达成一致。内部线控就是结构件都是完好的，没有火烧的痕迹的，所以说既然还是建议您这边报消防鉴定。毕竟我们工程师没有动过其他的东西，就上门只是拍了视频。那我们现在确认一下，那个工作人员来现场拆没拆过机器？拆过。就您到过现场吗？这位女士？我是没有来过的啊。当时的话就是有那个像白色的泡沫一样那个东西。他有没有从里面把东西拿走过？他们当时2个人，我也没注意，那种状态也就是被吓到了嘛，就是那种模糊的那种。您只要有消防鉴定。鉴定是机器的问题，那我们这边会全权赔付的。消防说火已经灭了，人也没有那个受伤，是机器也被售后拆过了，他没有办法过来做鉴定。冉女士提供的空调售后人员发给修墙师傅的照片，可以看出空调机箱被拆开过。冉女士算了一下，截止到目前，她翻新房屋、拆空调等已经花了6、7千块钱。她希望空调厂家赔偿相关损失。实际我们师傅上门的时候，现场的话用户已经清理过了，然后师傅上门以后呢，是先对机器拍照，然后才拆开外壳，查看内部的线控。这你的意思是做不了消防鉴定的原因不是因为拆了外壳？这个具体消防鉴定要以消防鉴定那边为准啊。现场已经破坏掉了之后做不了了，他就是按您说的免疫了，你拆过机器也是拆过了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公司有没有考虑过怎么处理？我们已经申请就是这个特批处理嘛，可以给用户更换新机。赔偿金额的话，具体要以消防鉴定结果为准了。我是单亲，你说一个人又灭火又带着孩子，现在就是我本身就是没上班的原因，是因为我在养病，我一直都在吃药，然后这场火的话又给我就是带来了心里面的那个创伤。我本身小的时候就在我记事起，我就面临过一场火灾，我至今我胳膊上有一片疤，因为我对火的话我就是特别怕的那种。冉女士表示，她会继续向职能部门反映情况。